那我今天晚上睡哪？随你。我已经不是一个小孩了。你累吗？你找我玩累不累？你找我玩累不累？累。多孙是谁？我们系有名的大才子，奥法混血。追你了？早就跟你说了，追我的人可多了。我信。那我今晚可以留下来吗？明天帮你搬家。为什么他们可以留下来，我不行？那行吧，这样的话，我就先走了，下次再见。口是心非啊。那我今天晚上睡哪？是睡沙发吗？随你。真的想清楚吗？早就跟你说过，我已经不是一个小孩了。你累吗？你找我玩累不累？你找我玩累不累？累。得了第一累吗？抖什么？不好意思看我。